俗哥说电影，包你能听懂。今儿给大伙聊一部国产的剧情片《江湖儿女》。故事发生在2001年的山西省大同市。影片一开场，作为具有黑社会性质的流氓团伙的老大胡子哥正在打麻将。这个时候，他女朋友冷淡姐挎着个包走了进来。这胡子哥在当地可是响当当的人物，上到99，下到刚会走。一提起胡子哥的大名，都吓得浑身发抖。小朋友晚上调皮捣蛋不睡觉，自钥匙一说胡子哥来了，全都得被吓尿。作为出租车公司的老板，胡子哥一天到晚忙的是脚不沾地儿，除了吃喝嫖赌，还得替兄弟们平事，非常的辛苦。而他女朋友冷淡姐也不是省油的灯，表面上看着挺文静，可一旦胡子哥有什么事，他是真敢玩命。冷淡姐的爹爹王大伯是个不让人省心的老头，嗜酒如命，而且酒量还不行，一两晕，二两懵，三两连东西南北都分不清了。甭看老爷子平时挺怂，可自钥匙一喝大，那就什么都不怕，居然敢在大喇叭里公开向矿长叫板，真的浑身都是胆。这胡子哥平时打打杀杀的得罪了不少人，为了防止自己领盒饭，这哥们儿出门向来是枪不离身。房地产老板眼镜叔跟胡子哥是好兄弟，这哥们儿暴富之后境界也提高了，居然迷上了国标。俗话说，礼下于人必有所求，眼镜叔是夜猫子进宅无事不来啊。眼镜叔说，我的那些竞争对手啊，造谣说我建的别墅里闹鬼，你说亲人不亲人，拿人钱财替人消灾。胡子哥说，二哥你也别上火，这事儿就交给我吧。可没过几天，眼镜叔在停车场居然被几个刚出道的小混混给杀了。正所谓长江后浪推前浪，老家伙们该让一让。眼镜叔的葬礼还是比较有特色，尤其是这只国标显得是异常风骚。虽然冷淡姐对胡子哥一往情深，可胡子哥至今还没有跟冷淡姐结婚的想法，也不知道这孙子葫芦里到底卖的什么药。作为一个正规的犯罪集团，胡子哥向来都非常重视对手下员工业务能力的培训，每周一例会必须得找一个黑帮片官帽学习。一天晚上，胡子哥和冷淡姐坐车回家，刚走到半路，突然被一帮年轻有为的古惑仔给拦住了。胡子哥虽然挺能打，可架不住对方人多呀，时间不大就被揍的是鼻青脸肿，人事不行了。冷淡姐一看那能干吗，拎着枪就下了车了。不过这姐们可不是法盲，知道杀人是要偿命的。冷淡姐朝天放了两枪，把这帮小混混吓跑了，同时也把警察给招来。为了给胡子哥脱罪，冷淡姐大包大揽，把所有责任都承担下来。由于胡子哥的罪行比较轻，没过多久就被释放。而在冷淡姐服刑期间，胡子哥居然一次都没来看过。多年后出狱的冷淡姐踏上了寻找胡子哥的征途，可她没想到江湖是如此的险恶，一位看上去人畜无害的丁大姐居然把她钱包给偷走了。冷淡姐来到商会，见到了胡子哥的朋友龙套叔和他妹妹龅牙姐。龙套叔见到冷淡姐之后，显得比冷淡姐还冷淡，说我还有个会啊，你有什么事问我妹妹。龅牙姐说什么海枯石烂，那都是闲扯淡，人的感情是会变的。冷淡姐说你这话什么意思？龅牙姐说胡子哥已经有女朋友了，他不见你肯定是不方便。冷淡姐说不意外，不过我必须让他亲口对我说，你在中间传话算怎么回事？龅牙姐说我实话告诉你吧，我就是他女朋友，而且我们已经生米煮成熟饭了，你就甭跟这添乱。冷淡姐说让他跟我说，你就甭跟这瞎掺和。独自走在陌生的街头，听着那首有多少爱可以重来，冷淡姐是百感交集，心情复杂的简直是没法提啊。由于钱包被偷，冷淡姐兜里是蹦子没有，为了填饱肚子，这姐们混进了别人的婚宴，狼吞虎咽，总算吃了顿饱饭。正所谓天无绝人之路，转过天冷淡姐无意中遇到了偷她钱包的丁大姐，好歹把身份证给要回来。要说这冷淡姐可真是个人才，跟着胡子哥的这些年坑蒙拐骗全都学会了。为了能搞到钱，这姐们来到一餐厅，自钥匙看谁长得像贪官就上去套词，说自己的妹妹流产了让贪官拿钱，这招好使不好使全靠撞大运，碰见那种没有外遇的这招就不灵了。冷淡姐今儿的运气不错，很快就逮到一做贼心虚的贪官。人生如戏全靠演技，冷淡姐表情到位，语气坚定，把贪官忽悠的是一愣一愣。俗话说林子大了什么鸟都有，冷淡姐坐着摩的正赶路的时候出事了。摩的司机说，我老婆在广东打工啊，都去了一年多了，我是孤男你是寡女，要不咱俩耍一下。可这摩的司机的智商显然赶不上他的身体素质，冷淡姐略施小计就把这哥们的摩托车开跑了。随后冷淡姐来到派出所报案，并把胡子哥的联系方式给了警察。解铃还需系铃人，胡子哥知道躲得了初一躲不了十五，因此只好硬着头皮来见冷淡姐。冷淡姐想极力挽回这段感情，但胡子哥不听劝，非要跟冷淡姐一刀两断。在回家的火车上，冷淡姐遇见大忽悠鸡贼哥，鸡贼哥说自己要去新疆跟 UFO 合作开发探险旅游的项目，希望冷淡姐也能加入。此时的冷淡姐正处在疗伤的阶段，心情不好脑子也乱，于是便打算跟着鸡贼哥到新疆放飞一下心情。本来鸡贼哥打算骗骗财骗骗色，如果合适的话就一起过。鸡贼哥说我其实没什么旅游项目，在克拉玛依只有一个小卖部。冷淡姐说没事我不在乎。鸡贼哥说你是什么情况啊？冷淡姐说我刚刑满释放啊。鸡贼哥一听知道遇见前辈了，吓得再也不敢跟冷淡姐嘚瑟。
冷淡姐一看意识到新疆是没法去了，于是转车回到了老家大同。多年后因为喝酒过量脑出血而造成瘫痪的胡子哥被人送了回来，这哥们在车站舔着脸给冷淡姐打了一电话，旧情难忘的冷淡姐马上就把胡子哥接回了自己家。冷淡姐经营的这家麻将馆虽然规模不大，但生意非常好，这一个月下来钱也不好挣。时隔多年，胡子哥手下那帮小弟一个个混得都风生水起，这让胡子哥心里非常的不平衡。这哥们儿虽然混得挺落魄，但他脾气还是茅房里的石头，又臭又硬。为了让胡子哥重新站起来，冷淡姐想尽了一切办法。终于有那么一天，胡子哥的病治好了。可这哥们儿不说知恩图报，反而留下个口气再次撒子撩了。也许是因为冷淡姐没有接受他的表白，也许是因为男人自尊心，但甭管因为什么，这孙子就是一条喂不输的狗。看完这整部影片，我们还是来首唐诗压压惊吧。渣男心肠都很坏，而且还会耍无赖，一旦出了什么事儿，翻脸要比翻书快。